呀，给杀个公鸡，杀个老母鸡。好好好。行。咱给我吃好嘞，太香了。母鸡给多大块吧，公鸡多小块行了。好。来，谢大爷好。好嘞。大家好，我是轩阳。刚上市场杀2个鸡啊，隔壁老吴他媳妇出院了，然后咱去看一看他。杀2个鸡吧，一个老母鸡，让它坐月子，炖了好下奶。那个小公鸡的话哈，今天晚上咱吃它，炒小鸡肉。走。走来了吗？都。不冷大爷，不冷。话说老吴他这个厨艺也是非常了得的，那个炒鸡就是跟我学的。放点备子，花椒、麻椒，再放2瓣葱，加入点干辣椒，加入小鸡儿，翻炒一下就出锅。加入点酱油哈，再加上点老抽，几近翻炒998几下。这我听你来了哦。我来了呀。这是豆瓣酱还是甜面酱？豆瓣酱。上颜色了吧？上颜色了。加入1杯多的开水。由于这个时间来的不大急哈，所以说咱把它放个小砂锅里边。刚吃完了，都还没吃完呢。小孩还从里边睡觉呢，所以说恁说话的时候都小点声哈，别没数。等会咱去看看那个小粑粑啊，很长时间没见了。找点啥吧？这啥？这个梅豆好开点。这小菜炒的是非常快。刚才弄上，完了。阿姨天天来麻烦呢。不，没事。哎，再煮茄子。吃不了啊，煮茄子。还给馅料好，别卖了。你给炖就炖。没想到我自家吃。炖了光他自己吃，我的没吃了。老吴，下回月子餐我替你吃点哈。是很香吧？我闻到也挺香。是的。快，开始了。哎呦，长这么大了吗？小朋友，这是几天没见。小朋友，哎，5斤8两是吧？销售长得快。哎呦，哭了！哎呦，别扒到他。饿了。来，我喂喂。那你喂喂。还行，怪好，头发也怪黑，是吧？头发怪好。想吃了，饿了。饿了，小不小宝宝？哎呀，生气了。再给你生一个这样子行吧？行不行？啊？再生个小弟弟行吗？给我有弟弟小妹妹。哎呦，恼了。为什么？啊？太烦了。哎呦，饿了，你起名字了吗？我一看薛老板健不如肥呀。那马上就飞起来。薛老板是一个坚强的女生。好了，不干了，脖子都转不动了，还飞。哎呀，你管。真好。那个吧，那个出月子保养我真说你了。不行，送啊不行。随便玩。我这就是出月子保养假，俺去稀罕2天，俺就不准备再要孩子了。老婆，咱就喝点小，你来啥？那。哎呀，来尝尝老吴炒这个鸡哈。哎呀，拿坏了咱。这个鸡不孬，恭喜这个老吴，再生了个小屋啊！哎，是小屋。恭喜！偷袭吧，那个。来，多谢。跟我说么菜，差点我去找人医生再去要地了。老吴，你那个头真炒的不孬。你打到的喝，你就不开车。不你开车来的。是。不你开车来的是7点钟出来的。我现在你说我怎么来了？我等会找他家就行。现在在家那么方便。这个辣椒炒鸡蛋哈，在这边俺这个兄弟炒的非常好吃，只不过我去买辣椒的时候买错了，应该买小米辣的。这个辣椒太过瘾了。这个豆角行。来。哎呦，我再给你一半吧，是吧？我跟你说，这个鸡头哈，绝对好吃。你那还是要叫什么酒嘛？红酒在我眼里就一口一个。够了吧？这个。下一口。跟啤酒是一样的，是吧？
到时候喊你拿上2瓶红酒啊。来，去。嗯，你拿上。不用拿，不用拿，不用拿。多指饮料、瓜子、盐、盐、那个糖。糖。现在已经开始商量哈，商量体验怎么弄了。老吴吧，从那边开店，朋友也就是俺这几个，所以说他那个脚头炎吧，俺这几个给他想想办法，给他帮帮忙。俺这活多有多呗。咱仨人得陪去，那个你去陪那个他那个雪莉的，然后那个老赵去陪这个大哥家来的人，然后我去陪女 K， 哎，就这么定了。哎，这个我。你安排还是我安排？不是，你不说我是总管吗？我去陪女 K。你是太监总管。你是陪那个周金刚他媳妇。对，我去陪女 K， 吐了吧。大哥把这放下。这能的对的。大哥也回老家呗。一分行。老家还有3、4个。来，怎么着？星期五呀。我下个星期五。下星期五我跟大哥一块去。去吧。我吃完饭以后再回来。那弟妹一块去不行啊？我给当司机。我老婆回去。我的羊蝎子呢？羊蝎子多少贵？这天俺妹妹去囤。你看吧。咱这卖啊？随时会买。你说你想吃，我明天就给你买。哎呦我的天哪！他那个随时都有。信你个鬼！不是，酒还没喝完嘞。那酒没喝完，哎。我再开瓶。来，他为了不喝这个，不要脸了。不是我喝这个，我再喝完11点多了，11点半了。我白酒我这一整瓶我喝完得11点半了。来走。恭喜哈！这个等到那个要走的时候，你跟我说，随叫随到。好，出来。这视频吧就到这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又喝到了，拜拜，回去找个代驾。大哥的衣服还是我的嘞。拜拜。真的。真的。